大家好，这个视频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在我之前的一些视频里面讲过这个 Keywords Everywhere 这个工具的视频是很多的。那么今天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工具它出了一个附带的小工具，就是这个 Website Ranking Checker。之前它也有附带一个工具叫做 SEO Mini。那么这个新的工具，它的一些数据展示和我们的谷歌 Search Console有一定的相似。比如说我们这里有个 Search Score 是 1.7， 它是上升了 55.9%， 在昨天一天的时间里。因为我这个数据是昨天刚导进来的，所以我们是看到一天的数据。然后这个地方 Tracked Keywords 追踪的关键词数量是100， Average Position 就是平均排名是 23.7， 总的点击2，总曝光是322。然后重点就是在下面这个地方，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哪些关键词排名下降，以及哪些关键词排名上升。当我们能够清楚的知道这些数据之后，我们就能够把我们丢失的一部分流量给它找回来。那么我们就是需要把这些排名下降的关键词重新把它的排名排上去。我们做这个优化的方法其实有很多种，比如说去增加一些网站的内链，或者说观察一下我们这些关键词的搜索意图是不是更新了，然后再去看一下你的竞争对手，我们的这个页面是不是相比于竞争对手来说缺少一些内容，那么我们就去补充一下这些内容。然后我们还需要就是观察一下我们页面的一些信息、时间、日期，或者说还有一些地点等等的这些因素是不是太老旧了，是不是已经更新了，而我们的这个网站里面没有更新，那么我们都是可以通过这些因素的更新来去提升你的排名。那么具体怎么样去提升排名的方法，我们在后面的视频里面再去讲解。